在一张16世纪的航海图上面，出现了19世纪才发现的南极洲。它不仅详细地绘制了南极洲的轮廓，还将那里被冰雪覆盖前的地貌完全描绘了出来。难道在6000年前就已经存在过一次高度发达的远古文明了吗？《山海经·大荒南经》中也有过记载，在南极洲地区呢，存在一个欢图国。让我们进入今天的故事啊，南极洲史前文明。以下的故事呢非常玄幻，大家理性观看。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唐。一提到南极洲呢，人们就会想到一个冰天雪地啊、狂风呼啸的严寒世界。这里除着长着一些地衣以及苔藓以外呢，没有任何其他的植物。这里有企鹅，有丰富的矿藏，也有上世纪末呢人类建造的科考站。但是有些科学家就觉得呀，一万年前的北极呢，并不位于现在的北极点上，而是呢存在于现在加拿大北部的沿海地区。南极呢也不位于南极点，而是处在一个温带地区。当时呢南极大陆的气温和温度呢都很适宜，很可能啊就诞生过一个非常先进的远古文明。但好景不长呢，由于地壳的逆向运动以及北极呢移至了如今的北极点，南极呢漂移至了南极点，天气突然变得异常寒冷，而白雪呢覆盖了整个大陆，所以南极文明呢就此消失。那在土耳其伊斯坦布尔的塞拉伊图书馆里呢，就收藏着一张由土耳其海军上将皮里雷斯于1513年签名用羊皮纸绘制的航海地图。那么这张地图上不但标注了大西洋、北美洲、南美洲，甚至连南极洲的轮廓呢也都描绘了出来，让人震惊不已。那到底古代人怎么会拥有一种先进的航空摄影技术呢？并且呢对南极地区的地理是如此的了解。而南极洲呢早在6000年前就已经被白雪覆盖了，想要画出世界地图呢就必须发展出较高的文明而且要经过相当长的时间。难道在6000年前就已经存在过一次高度发达的人类文明了吗？当人们谈到奥斯曼帝国历史上的皮里雷斯时呢，就很少有人联想到他曾经当过海盗、绘图师、地理学家和海军上将，而是会想起呢他绘制的那张皮里雷斯神秘地图。皮里雷斯呢出生在15世纪60年代，死于1553年。作为奥斯曼土耳其帝国的海军统帅，他在16世纪中叶呢参加过许多次海战，立下了赫赫战功。其一生呢著作很多，不仅有着地理著作，还绘制了许多张航海图。他也是地中海地区地理学的权威，曾写过一本名为基达比巴里耶的航海手册，里面呢就将爱琴海与地中海的海岸、港口、潮流、浅滩、码头、港湾以及通道描绘的相当的详尽。那皮里雷斯的全名叫做哈芝·艾哈迈德·穆西丁·皮里，其名中的哈芝呢只是对曾经前往麦加圣地朝见者的尊称，也可以翻译成哈吉，有巡礼人或者是朝圣者之意。而皮里雷斯呢是出生于土耳其达达尼尔海峡欧洲一侧的加里波利半岛，那个时候呢那里还不属于奥斯曼帝国的领域。由于地形的原因呢，这里的居民大多数都对航海十分熟悉。加里波利呢曾经出过不少奥斯曼帝国有名的海军将领，而皮尔雷斯呢就是其中一员。不过他早年间呢只是一名普通的海员，在十岁左右的时候呢就跟随着他的叔叔，也就是大名鼎鼎的海盗凯莫尔雷斯呢就开始了海上的征途。年轻时候的海盗生涯呢使皮里雷斯就成为了一位出色的地理学家，他写下了大量关于爱琴海和地中海航行的文章。而皮里雷斯呢在叔叔凯莫尔的影响下呢就对大海中的未知之地呢有着极大的兴趣，这或许呢就是他后来画出这幅地图的灵感来源了。他跟随着叔叔参加了1499年的宗奇奥之战以及1500年的莫东之战。不过在1511年呢，凯莫尔雷斯呢在一次意外的海上事故中就不幸遇难了。那这一辈子呢都在海洋中游荡的海盗呢最后就葬身在了海洋的怀抱。许多的学者呢当时一度就认为呢哥伦布在开始他那次伟大的探险之前呢就掌握了一份地图，并且呢他对美洲大陆的存在已经有所了解。然而经过数百年的努力呢，科学家仍然无法发现遗失的哥伦布地图，而雷斯地图呢极有可能就是代表了哥伦布地图的唯一的已知副本。那根据皮里雷斯的说法呢，这张地图呢就是从哥伦布那里得来的，是在一次海战中呢从一位西班牙的战俘手上得到的。他把这张地图就交给了皮里雷斯的叔叔，据说呢这位战俘曾经和哥伦布一起前往过美洲。而皮里雷斯的叔叔呢就将这份宝贵的地图珍藏起来，临终前呢就交给了皮里雷斯。而皮里雷斯呢就是在这份地图的基础上画出了属于他自己的一份世界地图。
在皮里雷斯地图上呢，用土耳其文标注着美洲新大陆的地理位置，这是一片向拉丁美洲最南部扩张的区域。令人惊讶的是，直到1952年人们才使用回声仪器呢来测量南极山脉。那么雷斯地图的制图者是怎么知道掩埋在冰雪下面的南极山脉的形状的呢？那早在1953年美国一位叫做哈吉古德的教授呢就曾经说过啊，雷斯地图上标注的是南极洲。他还说呢，这幅图展示了被冰封的海岸线，而这个海岸线呢最后可用肉眼测得的时间啊是公元前4000年。所以哈基古德就认为呢，皮里雷斯之所以能够画出这样的地图啊，是因为他利用了一些远古文明的信息和资料。而无独有偶呢，在2014年啊，美国耶鲁大学的研究人员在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上就发表了一篇关于南极古代贝壳化石的研究论文。结果就显示呢，4000万年前啊，南极地区的平均温度为14度，与美国加州海岸附近的温度啊是相同的。那随着时间的推移呢，越来越多的学者就开始关注啊南极古代的气候变化。那其中巴西、德国等国家的学者啊都提出了7500万年前呢，也就是白垩纪晚期呢，很可能呢那个时候就是南极有史以来最温暖的时期。那个时候南极洲上的植物呢也是最为繁盛的。可是不知为何呢，南极啊突然爆发了一场森林火灾，之后的南极大片的森林就被焚烧殆尽，导致了南极大陆的生态和气候呢出现了巨大的变化。那么在数千万年前的南极大陆上是否有过人类文明呢？在很长一段时间以来呢，现代人一直低估了他们的祖先征服新天地的能力。举个例子啊，就是从大陆上望去呢，太平洋是如此的辽阔，以至于让人不由自主的就相信啊，在数万年前呢，人类是不可能横渡如此辽阔海洋的。不过呢，当远古人类拥有了航海技术之后呢，情况就会发生啊翻天覆地的变化。远古波利尼西亚人就拥有这样的能力，在南太平洋上东到复活节岛，北到夏威夷，南到新西兰海域上呢，生活着波利尼西亚人。他们有一种与生俱来的航海技术，只要观察到潮汐和海流的走向呢，就能够知道几百公里以外的各岛状况。因为他们熟知海洋和季风啊，就可以用独木舟以及木筏横渡海洋，因此他们居住在太平洋的大部分的岛屿之上。时至今日呢，新西兰的土著毛利人啊，不需要翻译就能和远在几千里之外的夏威夷土著交流，表明他们拥有一个共同的祖先古波利尼西亚人。那波利尼西亚人就可以穿越太平洋，登上一座接一座的岛屿，因此他们也可以南下抵达南极洲。毕竟在茫茫的海上呢，谁也不知道哪里有大陆啊，大家都是随便找个方向然后就开始了探索。那大洋洲的塔斯马尼亚岛以及新西兰南岛屿的南端呢，都在南纬45度左右，离南极圈内的南极大陆海岸南纬 66.5 度不远。除此之外呢，在这二者之间呢，还分布着奥克兰群岛、巴贝尔群岛、麦考利岛、巴勒尼群岛等海岛。如果远古波利尼西亚人呢决定往南航行，那么他们就会发现这条航线与太平洋上的任何一条航线都其实没有什么两样，只要翻越一个又一个岛屿呢，他们就可以畅通无阻的乘船远航。从与大陆的距离来看呢，古人到南极洲最好的起点呢，就是位于南美洲最南部的火地岛，而火地岛呢被德雷克海峡隔开，遥望着南极洲的南极半岛，最窄处呢不过900千米，而海面上呢还点缀着几个小岛，所以火地岛啊在很久以前就有人居住。这里曾经是印第安人、奥纳族、扬甘族和阿拉卡卢夫族的居住地。英国生物学家查理·达尔文呢，在19世纪30年代曾经对火地岛进行了一次探险，并在他的旅行日志中呢，就记录了当地居民的生活习惯。而火地岛的土著呢，也许是亚洲人，他们曾经穿越白令海峡，横穿美洲，最后到达了美洲的最南部。这个时期大约是1-2万年前了。如果古代的人类能够千里迢迢来到火地岛，那他们就可以继续往南穿越德雷克海峡，那也是很正常的呀。尽管这里的暴风雨很大，但在古代呢也有勇敢的人试图横渡这里。有些人运气不好呢遇到了海上的大风暴，但也有些人运气是好的，一路有可能就来到了南极。而10000多年以来呢，有很多的故事呢就藏在这片海域之中。从南极的现状来看呢，这里不太可能啊是远古人类的栖息之地。南极地区呢阳光充足，由于冰雪吸收了 80% 的阳光，因此沿海地区的平均温度仅为0摄氏度，而内陆地区的平均温度呢仅为-30到-20摄氏度。如此寒冷的天气呢，对一个发展水平不高的早期文明而言呢，无疑是一道难以逾越的难关。但是假如我们放眼6000年前或者是更久以前，我们将会看到南极大陆并非像现在这样冰天雪地，
在1949年，一支探险队啊，在对罗斯海床进行考察时呢，就发现啊，取下的岩蕊中就包含着纹理清晰的岩层，以及明显是被河水带入海中的沉积物。科学家就发现呢，南极洲的河流在6000年前就已经存在了。在历史上呢，6000年前是接近埃及文明以及苏美尔文明开始的时期啊。那个时候的南极大陆上其实是有江河流过的。目前呢，在南极地区啊，对古代气候的研究主要就是集中在挖掘冰川岩蕊以及湖泊底部的沉积物上。根据研究表明呢，在过去的15万年中呢，南极洲曾经经历过两次啊温度升高，一次呢是在13万年前，另一次呢是在1万年前。而6000年前呢，南极洲并未达到啊温度最高的时期，所以呢，在远古时代的部分时期啊，南极大陆呢是有着适合人类生存的环境的。如果远古时代的人能够在南极大陆的气候变暖的时候到达的话，他们就能够获得足够的食物以及啊其他的补给。所以在此基础上呢，更有想象力强的学者就会提出啊南极洲远古文明假说。那是大约在公元前1万到5000年间呢，南极洲上曾经存在过一种文明，他们的科技非常繁荣，航海啊、地图以及天文知识也是非常发达的，并不比18世纪的人类差。这个时候的文明呢，比我们现在所知道的任何一个呀都要先进，因此呢，我们不应该把它的某些奥秘呢归功于外星人。这是一个持续了数千年的文明啊，他们的活动区域呢是南极大陆的北部海岸和周边几个小岛。而南极洲呢，在那个时候啊，温暖如春，没有了今天那么多的冰雪。在文明的后期呢，他们曾进入过非洲的东北地区。随着南部气候呢变得越来越冷呢，这个文明呢也就渐渐没落了。也有可能是由于地壳逆向运动而导致了局部地区呢发生了洪灾。那这一系列的天灾呢，终于就把这一支古老的文明摧毁了。当然了，也有另一种可能啊，那就是这些史前文明中的一部分人幸存了下来，并将其知识呢传承给了古埃及人和苏美尔人。当然了，这种假设还需要进一步的验证嘛。但我们不妨呢把发现美洲的历史啊与之对照。现在呢，从加拿大东部沿海地区出土的文物来看呢，欧洲第一批来到美洲的人呢并非是哥伦布，而是北欧的海盗。而加拿大的考古学家彼得·施莱德曼和他的同事们从加拿大的北冰洋的爱丽丝密岛上就挖掘出了很多古老的北欧手工艺品，包括酒桶、箱子的碎片、铜器、铁器以及用于造船的钉子，甚至还有盔甲。所以考古学家呢也在北美的沿海地区找到了一枚挪威钱币，时间呢是公元11世纪。而北欧的神话中也有记载啊，他们的祖先呢也曾到过北美。如果说北冰洋曾经是北欧海盗出没的地方，那地球上的其他地方会是什么样子呢？因纽特人几千年来啊一直生活在北极圈周围，这意味着北极圈并不是人类的禁地啊，所以南极也同样如此。南极大陆之所以找不到远古文明的痕迹呢，只可能是因为啊考古学研究啊还不够深入罢了。更令人啧啧称奇的是，近来呢雷斯地图啊被专家用 3D 技术做成动画之后呢，人们就发现了里面记载了许多稀奇古怪的物种。比方说在南极地图的北边呢，有两个人骑着一条鱼，他们正在鱼背上点火，那看起来像是一条鲸鱼。但有意思的是，雷斯还在旁边做了注解，传说有一次呢，一个叫做圣布伦丹的神父呢和他的伙伴就爬上了一条鱼的背，他们觉得脚下一片漆黑啊，以为这一定是一座小岛嘛，于是就在上面升起了火。等鱼的背部被烧得通红的时候呢，大鱼便潜入了海中啊，他们迫不得已啊才登上了一艘船。另外有两个长得像怪兽的生物呢，头部像狗，长着长长的尾巴，两脚直立，他们两手相握，一副正在欢庆什么的样子。如此多奇形怪状的生物啊，不禁的就让人联想到了《山海经》中记载着各种各样奇珍异兽。那根据《山海经·大荒南经》的记载呢，有人焉，鸟喙有翼，方捕鱼于海。大荒之中啊，有人名曰欢头，子曰偃容，身欢头。其实这句话的意思呢，就是在南边很远的呀荒芜之处呢，有一种人，他是长着鸟的嘴啊，还有翅膀。他们最拿手的本事呢，就是捕食海里的鱼。他们居住的地方呢，叫欢头国。而鲧呢，就娶了一个女子为妻，生了个儿子呢，叫偃容。偃容生下了欢头，欢头呢就是鲧的孙子。这么算下来，他们还是大禹的侄子辈了。那么在远古以前呢，大陆并非如今天所说的那样，是被分割成七大洲的。其实那个时候他们是一体的，由于地壳运动呢，整个大陆啊当时就被分成了很多块，而且一些较小的板块呢离心飘走，于是变成了今天我们看到的这种情况。那么现在的南极洲呢，也许就是在远古啊离我们还不远，而且很有可能是连在一起的一个大陆。
因此呢，古人能够发现南极洲呢，也就不奇怪了。至于獾头人的描述呢，现在看来啊，他们的外貌和南极洲的企鹅非常相似。那当时的古人呢，又把能够直立行走的呀，都称为人，所以獾头人呢，很有可能就是当时的企鹅了。而爱因斯坦呢，曾经就做出过这样的猜想啊，他说在12000年前呢，南极洲并不在今天的南极大陆，当时的南极大陆呢是温带气候，很适合人类生存，所以古代的人类文明呢就诞生在南极。直到呢地球磁场逆转，南极的气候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而远古的人类呢就开始四散奔逃，从而各自呢孤立发展，才有了后来呢各种各样的文化基因。因此呢文明被重建，重铸了上古神话，讲述了史前历史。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全世界的神话当中呢都能够找到很多的共同点的原因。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也就讲完了。好啦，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看过的朋友给个鼓励，点赞留言支持我们一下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